家下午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一个全日通节目。那么首先来看一下今天的一个盘面表现。这个沪指方面呢，今天是涨0.13%，收报2606点。上证五零方面呢，涨0.37%，收报2460点。再看到这个创业板指方面呢，涨0.84%，收报1286点。那么两市成交呢，今天是有一个明显放大到这个3800亿左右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个港资方面呢，今天又是一个大额的一个净流入啊，连续两天。那么今天呢是净流入了这个86亿，主要是买入一些这个前期遭到啊机构内地机构抛售的一些啊蓝筹白马股啊，集中在这个啊白酒跟这个家电啊领域。那么简单的回顾一下今天 A 股表现啊，那么基本上大盘呢是有一个明显冲高啊回落，那么最后呢险守这个2600点啊，大概呢是在这个十日均线的一个上方。那么领涨板块呢，计算机、家电以及这个食品饮料；领跌板块呢，钢铁、这个银行以及啊煤炭股。那么影响这个大盘早上这个高开高走的一个啊消息面呢，比如说这个昨天啊中央这个政治局这个会议召开，那么首先提到呢是稳中有变啊，那么再次强调了这个几个稳定啊，包括稳预期啊、稳经济啊、稳这个就业等等。那么也提到了说这个未来这个经济下行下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压力有所这个加大啊，需要这个采取这个及时采取一些这个对策。那么从这个经济下行这个压力啊有所加大这样的一个表述可以看到呢，啊，主要是集中在这个明年中美贸易方面啊的一个影响带来这个对 GDP 拖累，以及现在这个全球啊经济疲软的一个担忧啊，那也有这个内部的因素，比如说现在这个啊中小这个民营企业融资难啊等等的一些问题啊，以及这个 GDP 啊以及这个啊多个终端投资这个消费疲软的一个问题。那么这样的一些暗示呢，暗示的这个后面的一个股市啊，仍然是会受到一个明显抑制啊，没办法说这个一直大涨上去，那么可能最多只是一个反弹。那么下面呢是啊提到说要激发这个市场活力啊，促进这个资本市场长期这个健康发展。那么实际上呢，从这个促进资本市场的一个发展，早前的几次这个政治局会议啊是啊很少提到这一个点的。那么这次也可以看到这个上层对于啊资本市场包括这个股票市场上面的这个稳定啊呵护的一个这个态度是非常强烈的啊。那么这次呢也没有提到这个地产行业以及这个去杠杆的一个问题啊，那么也是进一步舒缓了这个市场上的一些啊负面的一个担忧预期。那么另外一个呢是早盘啊关于这个财政部、国家这个税务局啊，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印发啊税法呢是啊向这个社会公开征求意见。那么里面是这个征求意见稿来看的话呢，这个证券交易啊，印花税呢，按照1/1000税率维持不变，啊，那么这呢，可能这个没有达到这个此前这个市场啊关注的取消这个印花税的一个预期，啊，那么不过呢，这一份这个意见稿里面有一个重点啊，或者说一个亮点，就提到呢，未来啊，这个证券交易的印花税的一个纳税人跟这个税率的调整呢，啊，将会由这个国务院啊相机去做一个决定。啊，那么这呢啊给未来一旦这个市场再次走弱呢，这个国务院啊通过取消或者说调低这个印花税呢啊带来了一个执行上的一个可能性啊，那么也是有另外一个正面的一个憧憬啊预期在这里面。好，那么看今天这个板块之前呢，我们简单的回顾一下今天的一个股指啊走势。那么今天呢是早盘高开高走，那么高位震荡了之后呢，这个下午啊这个出现了一个明显回落啊，那么这样的一个回落啊，我个人觉得呢，从日线上来看，更多的是受制于前期啊这个上面的一个位置有一个明显的一个抛压啊，在这个上面啊几层的一个抛压啊，比如说第一次啊在这个10月11日，那么第二次呢是在这个10月23日啊，这一部分呢都是有大部分的一个啊资金被套住，那么短期形成一个抛压盘。那么今天来看的话呢，这个日线上啊越来越像这个啊底部的一个倒型反转的一个形态。当然了，这个时候的一个倒型反转呢，更多的是由政策啊去硬生生的把它给这个形成的一个啊类似的一个形态啊，并不是说明显的一个市场自发行为，所以这样的一个反转是啊持有保留的啊。那么更啊相对反转呢，可能啊更多会只是看出一个反弹。那么今天呢，这个沪指方面量啊进一步的一个提高啊，那么这个量呢是未来关注的一个重点啊。那么如果能够维持在3500到4000亿的话呢？啊，那可能这个反弹会走得更远一点，甚至呢能够回补前期的一些啊跳下来的一个缺口哈、啊，比如说去到这个2700甚至更高啊一点点。那么这个呢后面可以啊继续去留意一下。那么看完这个板块，这个早上的这个
证券板块呢受到这个政策啊利好是进一步的一个冲高啊，那么国信证券呢是继续领涨。那利好因素啊其实也不多啊，那么第一个主要是这个现在资金啊博弈这个政策底啊，那么大家知道这个啊过往的啊这个历史来看的话呢，券商股啊一般都是这个在市场底啊是领先于市场底啊形成的一个板块底部啊，所以呢这对于资金的一个博弈吸引力呢是非常强的。那么第二个呢是啊昨晚呢一些这个支持证券机构积极参与化解上市公司股票这个质押风险的一些啊文件出来，那么里面重点谈到呢要对这个解决质押啊股票质押风险规模达到一定啊数量的券商呢给予这个分类啊评分这个加分。那么这个加分有什么用呢？是啊主要用在这个券商未来啊在这个规模考核上啊或者说一些这个投资者一个保证金上啊的一些这个啊量化的一些这个指标，那么对券商来说的话呢也是比较重要的一点。那么这呢比较利好这个公司这个参与啊或者质押比较多的，比如说这个中信证券以及这个海通证券这两大这个公司。那么今天其他一些这个个股领涨呢可能更多的也是蹭一蹭热点啊，或者说资金在这个博弈。那么另外呢今天这个另外一大这个热点啊，这个许久不见的一个科技股今天是领涨，那么人工智能板块呢表现的尤为出色，那么多个个股啊这个超过这个十只个股呢都是一个涨停。当然了这些这个个股啊近期也是超跌比较明显啊，那么现在呢有一个估值快速的一个修正的一个过程。那么当然了昨晚这个美股科技股带头反弹也是一定的一个正向作用。那么另外呢昨天这个会议上面习近平主席呢也提到说要推动我国新一代人工智能健康发展，确保这个人工智能关键这个核心技术牢牢掌握在这个自己手里。那么当然这些表面上是一个概念，那么实际上呢是这些科技公司在过去比较差的一个预期之下呢修正有点矫枉过正，那么现在呢是有一个估值的一个回修的一个过程。当然了在这一轮这个股价修复估值回升之后呢，我们要降低整体板块未来的一个市盈率预期那么主要是考虑到未来这个中美关系会进一步恶化有可能进一步恶化，那么美方会有可能会采取一些这个限制我国科技领域的一些措施亦或者整一个全球这个需求疲软，这个科技方面的这个行业要出现降温等等一些这个利淡因素。那么结合这一些的话呢，我觉得板块整体是需要做一个估值调低的。那么去年这个科技股的一个整体板块大家比较认可是50倍左右，那么今年呢最好呢是能够调到这个40到这个甚至更低30倍这样的一个位置，可能这个后面的一个边际这个安全效应会更高一点那么大家也可以去结合一下这样的一些指标去看一下这个手中的一些个股在这一轮这个估值修复里面这个上去的时候呢记得要做一定的一个仓位控制。好，那么这个上面提到个股没有持有那么明天节目里面呢我们再见。